大家好，我叫谢廷玉，今年36岁，我是在2012年的6月15号接触到舒安定这个产品，因为我小时候的体质很敏感，常常只要天气变化，不管是我的鼻子、我的喉咙、我的皮肤，都会产生非常非常不舒服的症状。也因为这样子啊，我几乎小时候到现在常常为了这种问题去看医生。但是医生只跟我说这是体质的关系，所以现在并没有任何的药物可以根治它，让我觉得很难过。因为每次只要到了气候变化，就一直不停的鼻塞，不然就是一直会咳嗽，然后只要晒到太阳，我的皮肤就很痒很痒很痒。那自从我吃了舒安定这个东西啊，其实一开始我也觉得有点怀疑啦，所以抱着怀疑的态度来试试看。那因为我知道它这个东西，它的原理是激活自己的免疫系统，而且它的原料都是天然的植物萃取出来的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可以试试看这种东西。那在一开始吃了之后，第一天其实没有什么感觉。那在第二天之后呢，我发现我的皮肤变得比较没有这么痒了。那在第4天之后，我发现鼻塞的问题改善了很多很多，所以我就继续的在吃这个产品。等到1个星期之后，我发现气管在吹到冷风会不停的咳嗽，这个症状已经完全消失了。我觉得很开心，因为真的是偶然的机会能让我接触到舒安定这个东西，能让我困扰20多年的问题能得到解决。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很不错，所以我觉得应该现在在这里做一个见证，我也觉得应该要推广出去，让跟我有相同问题的人都可以得到解决。因为这种问题困扰真的会让人家觉得非常非常的不舒服，所以我觉得只要有机会，真的要来试试看舒安定这个产品。谢谢。